怎样聊过就是下去。好了，好，你再下去了。先对上。好，对，你还换上去。先下去。我去问一下号码。这个小熊维尼。不是。哎，我好像有看过这个梗图。快转。不懂你们女生的东西。再见。好，差不多10分了。你只要搬回去啊。
我们要换了。8号2分，66好。要歪要歪，回放回放回放。排队犯规，好。排队6号，好。换了，排队6号一换了，对。8两分，8两分进了。跟99有一个3分，没有看8号3分，没有。66好。4号2分，没有。去年小白还在的时候，他们都来跟我们打友赛啊。3分。小玉老师，刚刚说2分还在吗？
记，我就这一记榜少。就给他吧，30，回归30应该是2张。对，第二次。我上那一球里面是3番，我来不及记了哈，这个太远，就给个毛。奢华没有99进攻，99 2分进。知道防守吧？ 0号2分没有，66好。走。打球快一点，8、7、好95啊99。 ，99 2分，借2分。没错。倒球快一点。是2分0分对啊。这3个在那，他不用带，他不用带球，就一直吃，因为他本来就不会带。他就控场头没控场，但是他都想要0号，所以才会这样。 4号，然后加上2分净算，30号30第3次哦。换人，2分净算我是没加，应该是2分。对。99发球没有。左边有换人，他单独啊。几号？是谁？
错是吧？写错了。那你们77是谁？写错了。放在艇上。写掉几号的？有14号吗？有14号吗？有14号。可是我先帮你写。哦，可以。好。请问蓝板要？99，2分没有。有些。8号投进，好。4号2分没有，4号进攻板，4号2分没有。2分进，2分对。
小将。对啊。我感觉轻轻的。网上其实还好，就有2个没有。只有2个没有。你靠近公告。没有。4号失误。好。2分。4。左边人。格斗没念的时候，你也念得很好。请坐，请坐，左边换人，请坐，请坐。没有。2分没有。哎，你换人。这样是算谁的失误？没有。都是2个球队失误，所以没有谁的失误。我刚24秒说球在一个人手上，就是那个人。是啊。那你就大概那个你就可以。是，我们都上场位置。
来，给大家看一下。我不要换了。那顶吗？外观手速掉。来，帮我先。还有15秒，15秒。15
怎么踢啊？77第一次。罚球是18球。是两罚的。第一罚球。第罚进的。对。第二罚也是。左边要换了吗？请坐，请坐。23场手。好。66第一次。66第一罚。好像是2-2。对。你那边是1。罚球进。好，30第4次，好。没进要请问一下哦。看没交哦。哎，先加边得分哦。暂停吗？左边要暂停。好。之后来。已经都才念40已经跟我们第一次去。还有。收着，好球！好球！暂停。对。他们手很开啊，有机会还是要往前走。反
对吧？但是卖2块7号失误，66两分不错。来个3点。我跟着你。没了，你那个活动就球被不老假哦，那个，但他那个方式有魔性，大微调，真的，所以看起来不会很强，但是他看起来不会很强。你看他的动作，我会觉得可是他我跟你讲，谁当最强？然后
之前好像有，他好像看起来好像高5，对，我记得蛮像的。没有发球。刚才那是20几分，没有，大概差不多。你们没暂停呢？往前走。